旦净山冷杉，中国国家一级保护植物，在全球只有在梵净山才能看到它的身影，而且种群数量稀少。全世界共52种冷杉，中国是世界上冷杉物种最丰富的国家，共有22种。梵净山冷杉是最后被发现的一种冷杉，作为第四纪残遗植物，梵净山冷杉犹如藏在深山中的生命密码，对研究古气候、古生物演变很有价值，是世界自然保护联盟全球重点保护的针叶树种之一。梵净山冷杉只生长在海拔2100至2300米的幽静陡峭的峡谷中，森林里由于灌木遮挡了大部分阳光，林下只有零星分布的小草，落叶的枯黄是这里主要的色调，苔藓是林下唯一的绿色，在落叶和苔藓的覆盖下是冷峻的岩石，近乎严酷的生长环境使得梵净山冷杉的萌芽率不到1/1，一生都将为存活而奋斗。眼前的这株像小草一样的梵净山冷杉幼苗已经2岁多了，2年的努力生长，但它却不到5厘米，生命随时会终结。从侧枝可以看出梵净山冷杉的年龄和每年生长的高度。梵净山冷杉每年发1株侧枝，侧枝一年发2只对称的小枝，在生长最好的年份，树干生长都不会超过10厘米。在阳光和营养不足的情况下，每年最多只能长2厘米。如果不是树叶，很难发现这棵梵净山冷杉的存在，因为扎根于岩石，没有足够的土壤提供营养，再加上周围灌木遮挡了阳光，它顽强生长了30多年，身高却不足1米。而另外这棵接近3米的小树，它只有突破灌木的覆盖，才能争取到更多的阳光雨露，逐步摆脱死亡的威胁。为此，它拼搏了40多年，甚至更长时间。这些傲然挺立于灌木之上的梵净山冷杉，无一不是经历了上百年努力，才能够以伟岸的身躯卓然屹立，培云伴雾。梵净山冷杉的生存是一场无声的生命比拼。地球很大，适合梵净山冷杉生长的环境却很小。在这只有不超过1000亩的地方，它如同一个跨越时空的隐士，经历200万年，在梵净山扎根下来，远离尘世喧嚣，一世独立。